锻造齿轮与铸造齿轮有什么区别？随着锻造工艺和汽车的轻量化要求的增强，铸造齿轮开始逐渐被齿轮企业所淘汰。汽车齿轮制造业开始更多的应用锻造成型技术。齿轮精密锻造成型是一种优质、高效、低消耗的先进制造技术。锻造齿轮的内部组织致密、强度高、寿命长、使用性能优良，不仅外形美观，工作硬度也大大提高，含杂质极少，防爆性能更可靠，级别更高，可以用于严格的工作条件。铸造的内部组织差一些，强度低，容易出现沙眼、缩松、易断裂变形。一般的工作条件下，可以应用防爆级别低于锻造工艺的工具。目前国家倡导绿色环保，铸造件已经渐渐被列为淘汰系列。相较之下，锻造齿轮在未来发展中更受关注。我是老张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机械设计小知识。